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现在呢是，哎呀，播量。好，现在是晚上的10:21。那我人呢正在这个香港的旺角觅食，找吃的。因为我的老婆跟小朋友饿了，我要找吃的给他们吃。那旺角这边的话呢，10点多还是一样很热闹，路上一样很多人。只是说我不知道可不可以找得到，就是他们想要吃的鸡蛋仔，还有一些手摇椅，感觉应该都关了。哇，好，那我们往前走到车站看看有没有。哇，有人脚受伤了，前面有 7-Eleven 呢，还是我买肯德基啊？这里的肯德基不知道会不会很贵。我身上就只有八达通，没有带钱。哎，这不是八达通，是房卡。有八达通了，等一下找一下，先看一下价格，如果真的没有那也没办法了。这边可以换钱，人民币，人民币有，本店买入0.93，卖出0.91。海鲜药房，肯德基，我要找鸡蛋仔。哇，这什么大楼，怎么那么漂亮，天哪。往这边走，这边应该会有鸡蛋仔吧？好像没有。怎么办？鸡蛋仔在哪里？好了，我先把摄影机拿掉好了，因为这里有人不知道可不可以让我这样乱拍。